乡亲对3D 天影应该刚刚有了解哦，不过也个产业更难推广到一般家庭。因正路卡我有一台3D 天视，我有3D 目镜，有搭台湾也无相关的平套，故所一次入抢天影游。喺台湾长期研究3D 技术，翕拍许多样片嘅图案曲传入。2年前因正被骗，手术过后也无做吞耳管如手术。不过伊行喺希望突破困境，唔单止去甲翕名去研究3D，伊所翕拍3D 台湾，韩国係得到2013年 i3DS 國際大獎。3年伊有家庭愛打造一台3D 行通天影車。許多草地學校用天影本身人來看，伊希望3D 影視使得擴大到教育同工業方面。下課嘅總向嘅，全校嘅學生嘅問結聽，各樣老等嘅辦到老背起，有時隻好教同學對嘅一台，從佢變現劍工嘅茶嘅，雖然會做馬雞諾。今天要做什麼3D。以前有看過嗎？沒有。面對亞推茶嘅係一台做地放鬆3D 天影嘅行通茶，今年嚟到3協中下嘅小學嘅，愛搶一條學生嘅來看天影。大家小朋友都戴啲3D 目鏡，我哋天影目鏡用嘅視覺用素。新竹客家中在此邊嘅建設動靜，大幫3D 影像來表現，看起來很卡立體，就像東亞面頭前用嘅。那個客家話怎麼說？起標。很興奮，因為這是第一次這個可以放映3D 立體電影的車子來學校，就是平常看電視都會是2D 的。沒有那麼立體，然後今天戴上3D 眼鏡，看到可以是3D 的畫面，就會覺得很刺激。有很多的東西呢，我們並不是在給孩子做很大的教育，我們只是讓他們重新觀察到他們身邊有所有相關的東西。那也因為透過這樣子影像，然後給他們產生了很多不一樣的想法跟聯想，它有的是更多的自由，更多的色彩，更多的空間。我喺度按中下嘅聲音呢，有行卡度嘅想象，打造亞台行通天影茶嘅就會拖延曲傳啲。條擺記識別過動到卡拉 OK 同音樂療養帶，唔過記35歲經驗呢，現正腦腔生調嘅，醫生宣判記槍存到6張嘢嘅合適。佢到過後機動好彩一切都見。是講送到嘅視力同聽力，唔過佢唔放棄第2006年起始研究用嘅來翕3D 嘅影片。事實上沒有，因為它裡面有太多人為的因素。你如何讓拍下來可以讓你的觀眾在看的時候，它是舒適的感覺，有很好的3D 的空間，不會感覺暈眩。那這個其實是有很多的邏輯跟 know-how 在裡面的，所以這個東西從沒有任何的資訊，從08年沒有任何的資訊，慢慢的一步往前摸。佢按上網按用心，佢翕拍3D 台灣亞出影片，得到2023年 i3DS 國際大獎。不過得獎過後，佢知道無數到政府嘅措施，行價不平嘅過後，面孔嘅成績，有時自家冇辦法控制。我所知道動物族用嘅按水，一直都有意義相同嘅，佢決定會做大為改變。後來也因為這樣開了以後，我在想，那時候跟我老婆講，那我們就以前有一個想法，是不是開着車到偏鄉去給小朋友看電影？所以那時候我心想，那對啊，那我何不把我的想法，再加上我現在的專業，手上很多3D 的片子，我來打造一台3D 車，開到偏鄉去。
其他初嘅亚台行通天样查，对2024年起始起高嘅326個鄉鎮，791件報告，含加其他嘅社福機構，總共放鬆嘅909處。記得唔單止去到山南表達過韓國會議，就係為到會去到配國韓國冇乜嘅資源嘅聲音呢，看到新嘅東西好真嘅話。电视的话，通常都是2D，看起来没有像3D 那么刺激。像今天看到那些80几岁的老爷爷在敲打一些铁制品的时候，那个火花从我面前飞过来，那种感觉就是很震撼。看那个3D 电影的话，感觉起来就像是那种那个茂林的那个蝴蝶飞出来，感觉起来好像也可以伸手抓得到它。然后那个海浪的那个声音啊，就感觉起来好像那个浪只会扑到你面前一样。像今天这个3D 电影车带给孩子的刺激是，孩子那个惊讶声，还有那个伸手去扑蝴蝶那个感觉，孩子可能没有接受过这种3D 的那种感觉。可是之后可能我们在课本或者是在介绍到3D 的时候，他就有这样子的一个想法。一下3D 經驗做地用途工業同教育方係20年頭下馬上就上唔到嘅，而陣啲台灣3D 市場搶看天到天陽眼看天陽，為到一般的遊客也看得到冇安規。所以整個3D 它必須要有一個市場來去經營來去做，要不然它完全沒有辦法能夠形成一個市場。那主要的來自於就是可能你要在家裡面看電視，你要戴着3D 眼鏡，我認為本來就是比較不可能。嗰數劇場啲自家改變方式，就算翕3D 影片同台灣冇乜嘅市場，還係會俾自家潛到風向。感覺起來好像做了很多東西，事實上這些東西都沒有在台灣播，因為我們沒有平台，沒有平台。電影我們有時候覺得，像我們自己拍這樣的東西，它3D 的紀錄片的電影市場其實幾乎也算是沒有人開發，可能也或許是0，所以完全不知道怎麼去做，所以我們只能用的一個概念叫做我在記錄台灣的一些百工跟影像的3D 資料庫，我等於是在做一個 library。劇場啲老3D 影片無看天圖，啲天陽嘅雷風騷，佢係獨獨嘅老台灣各隻講嘅素材同風景，用3D 嘅視覺翕下來。外本行卡當年看到台灣有幾正嘅，未帶通路俾大家。